高雄市议会今天开议第一天，市长陈其迈首次虚政报告跟质询备受瞩目。国民党不但安排了吴益政跟李梅珍在接近中午的时候要轮流质询陈其迈，重现当时补选的三角战。一开场的党团质询呢，也是火力全开哦，道具标语、陈情书通通准备好，借这个机会大力抨击市府对食安的漠视。要不要防毒美猪呢？应该要说清楚。美猪议题，国民党递上声明书，要陈其迈签名，蓝绿议员统统围了上来，现场吵成一团。瘦肉精肉品进口的那一天，就是总统下台那一天。那这句话，你现在一句话都不敢说，为高雄市民的身体健康，你是顾为的不敢讲。翻出陈其迈过去的言论不满，只要选票，不要选民。告诉我们高雄市所有的民众，你未来。瘦肉精美猪要不要防堵？抨击陈其迈不停回避，没将市民的健康放在眼里。你自己吃不吃？还有来客多巴胺的猪肉，请市长简单回答。我喜欢吃台湾的猪肉。那你吃不吃美猪？还有来客多巴胺的。我喜欢吃台湾的猪肉。市长自己敢不敢吃美猪，不断跳针回答，如何零检出还是讲得暧昧。上任后首次质询就碰上烫手山芋，如何让市民真正安心，还得等陈其迈对外讲清楚。而稍待补选时期的竞争对手吴益政、李梅珍也将上台质询，三人将同台，引人注目。华视新闻黄玉富、许达人、邱显雄高雄报道。